今天周末天气正好，出来随便玩一玩。这边也是第一次来，看这边水质和风景都特别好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鱼，先拿路亚探一探。中鱼了，中鱼了！第一条鱼好小。其实我们这边的资源没有像大家想象的那么好。马上中午了，先下去打个窝。这种缓流打窝就选这种看不到底的地方，打2把就够了，时间多等一会儿。今天中午就吃这个。吃完饭开点饵料，准备下午钓会鱼。现在距离打窝的时间有1个多小时，正常情况下已经发窝了。试试看，现在已经起锅烧油了，就等鱼下锅了。中鱼！哦吼，来了！这个鱼个头不大，但是这边水质很好，鱼看起来特别干净。差不多都是这种个体。这个叫河须居，是溪流原生鱼。这个鱼油炸非常好吃。这些剩下的就放流。出门垃圾一定要带走。拜拜，兄弟们，下期见。